文古至今小人物，品读中华大历史。欢迎收看本期大历史小人物。战争中最多的是什么？没错，死去的人命。有的士兵牺牲后运气好点便能被运回去好好安葬，运气不好的死在别处无人知晓，连具尸体都找不到，除了家人谁都不会再记起这么个人。尤其是二战，世界上无数人口被卷入战争中，死在异国他乡尸首无存的士兵实在数不胜数。而今天我们要说的是二战中的一个最悲壮的飞行员。这个飞行员本身没有什么了不起战绩，不像德国飞行员哈特曼一样能击落几百架飞机，他引起人们注意的是他的死法实在太惨烈，被击落后掉在了树上，尸体就这样在树上挂了整整70年之久，被发现时身上全是杂草，还有树枝穿透了他的身体，让人一看就十分不忍。而这个飞行员被发现的地点是在巴布亚斯几内亚的一个小岛上，分析这个飞行员的面貌后发现他是澳大利亚人，这就能确定他死于哪场战争中了。1941年，日军在各大战役中取得了胜利，便把目光放在了占领澳大利亚上。在实施进攻之前，日军事先侵占了太平洋的各个小岛，其中就包括巴布亚新几内亚，企图把巴布亚新几内亚为驻点，方便趁澳大利亚不备之时进攻。然而澳大利亚很快察觉了日本的意图，便派兵到此同日军进行了交战，双方的损失都非常惨重。这名悲壮倒霉的飞行员应该就是此时被击落战机跳伞途中没控制好位置，从而落到了树上，被树枝穿插腹部而死。飞行员葬身的这片林子由于实在太过茂密，所以一直没人看到他，这才让他在此挂了很久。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喜欢我的请点关注哦。